你身边有没有这样一种人，开口第一句永远是我这个人说话直，你别介意，然后接下来的话能把你噎得半天喘不过气来，等你真的生气了，他还会一脸无辜地说，我就是个直性子，有什么说什么，不像那些拐弯抹角的人那么虚伪，搞得好像你要是跟他计较，就是你小心眼儿，就是你不够大度。我相信啊，在座的各位同修十有八九都遇到过这样的人，甚至啊，我们自己在某个不经意的瞬间也可能脱口而出过这句话，事后才发现原来自己无意间已经伤了别人的心。有时候啊，你明明被气得心口发闷，连饭都吃不下，转头还要被人扣上一顶心胸狭隘的帽子。你要是反驳吧，显得你小题大做，跟人斤斤计较；你要是憋着不说话吧，这口气堵在心里，好几天都散不去。所以老辈人常说啊，极度坦诚的人是非常可怕的。这句话啊，我年轻的时候听着，总觉得有点偏激。不就是说话直一点吗？总比那些当面一套背后一套的人强吧？怎么就到了可怕的地步了？直到后来学佛多年，见过了形形色色的人，经历了大大小小的事，才慢慢明白，这句话里藏着佛家最深的辩证智慧。坦诚这两个字，从来都不是非黑即白的，它既可以是修行路上最锋利的宝剑，帮你斩断所有的虚伪和我执，也可以是一把伤人伤己的双刃剑，让你在不知不觉中造下无边的口业。今天啊，我们好好聊一聊这个很多人每天都在面对，却到老才想明白的人生课题。到底什么是佛家说的直心？什么是打着坦诚幌子的恶口？为什么同样是说实话，有的人让人肃然起敬，有的人却让人避之不及？相信听完今天的分享，你不仅能看懂身边那些直性子的人，更能看清自己内心深处那些看不见的执着和烦恼。如果你们也曾经被这样的直性子伤害过，或者自己也曾经因为说话太直而后悔过，那么请在评论区打出这句话，和所有同修一起发愿：愿我直心不直口，慈悲有智慧。我先给大家讲一个禅宗里特别有名的公案啊。唐朝的时候，有一位赵州从审禅师，大家都叫他赵州古佛。他活了120岁，是禅宗史上寿命最长也最有智慧的大德之一。赵州禅师这个人啊，一辈子活得特别真实，特别坦诚。他从来不会摆什么高僧的架子，也从来不会说什么玄之又玄的大道理。他说话做事都是直来直去，想到什么就说什么。有一次，有一个大官带着很多随从，浩浩荡荡地来拜访赵州禅师。这个大官啊，平时在朝廷里作威作福惯了，到了寺院里也还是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他见到赵州禅师之后，只是微微点了点头，连个礼都没有行。赵州禅师看了他一眼，什么也没说，然后突然开口问道：大人，你今年多大年纪了？那个大官愣了一下，心想这个老和尚怎么一见面就问我年纪，但还是回答说，我今年58岁了。赵州禅师听了之后微微一笑，说，哎呀，原来你已经58岁了啊，那你怎么还这么不懂事呢？这句话一说出来，那个大官的脸唰的一下就红了，他身后的那些随从也都吓得不敢出声，他们从来没有见过有人敢这么跟他们的大人说话。结果你猜怎么着？那个大官愣了半天之后，突然扑通一声就给赵州禅师跪下了。他说，禅师，我活了58年，从来没有人敢这么跟我说话，今天您一句话点醒了我，我这58年真是白活了。各位同修，你们看，这就是赵州禅师的坦诚。他没有跟那个大官讲什么因果报应，也没有跟他讲什么修行解脱，他只是如实说出了自己看到的事实。但就是这一句简简单单的话，却像一把利剑一样，直接刺穿了那个大官的傲慢和虚伪。
这就是我今天要跟大家讲的第一种可怕，一种正面的可怕。这种可怕不是让人害怕，而是让人敬畏，它是真实的力量，是智慧的力量。宗萨仁波切曾经说过一句话，我特别喜欢。他说，当一个人极度坦诚，他就已经无坚不摧。如果说修行有什么法门的话，真实一定是其中之一。真正极度坦诚的人，内心没有什么灰尘，像一面清净的镜子。他们不仅如实照见自己，也能照见他人内心的虚伪、矫作和隐藏的小心思。这种照见不是攻击，而是一种无声的对比，会让习惯戴着面具生活的人感到强烈的不自在和压力。我见过很多这样的修行人啊，他们穿着最朴素的衣服，吃着最简单的饭菜，过着最平凡的生活，但你跟他们在一起的时候，你会感觉到一种非常强大的清净的气场。这种气场不是来自于他们的地位，也不是来自于他们的财富，而是来自于他们内心的真实和坦荡。他们不会跟你讲什么高深的道理，也不会跟你炫耀自己的修行境界，但他们的一言一行、一举一动都在向你展示着什么是真正的佛法。跟他们在一起，你会觉得自己的内心也变得清净了，变得平和了。所有的算计，所有的套路，在他们面前都变得毫无意义。我再给大家讲一个故事啊。佛陀时代有一位比丘，名叫周利盘特。这个周利盘特啊，是出了名的笨，笨到什么程度呢？他连一句四句的言子都记不住。他的哥哥也是一位比丘，非常聪明，已经证得了阿罗汉果位。哥哥看着弟弟这么笨，心里特别着急。他教了周利盘特很多年，但是周利盘特还是什么都学不会。最后哥哥实在是没办法了，就对他说，你这么笨，根本就不是修行的料，你还是还俗回家吧，不要在这里浪费时间了。周利盘特听了哥哥的话，心里特别难过。他一个人跑到寺院的门口，坐在那里哭。他想，我怎么这么笨啊，连一句得子都记不住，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呢？这个时候佛陀正好从外面回来，他看到周利盘特在那里哭，就走过去问他，周利盘特，你为什么哭啊？周利盘特就把事情的经过一五一十地告诉了佛陀。佛陀听了之后，非常慈悲地对他说，周利盘特，不要难过，你哥哥说你笨，那是他的看法。在我看来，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根器，每个人都能成佛。然后佛陀就给了周利盘特一把扫帚，对他说，你以后不用再学什么挨哪子了，你就每天拿着这把扫帚打扫寺院的卫生，一边打扫一边念扫尘除垢这4个字，只要你认认真真的做，总有一天你会开悟的。周利盘特听了佛陀的话，心里特别高兴，他就每天拿着扫帚认认真真的打扫寺院。他从山门一直扫到大雄宝殿，又从大雄宝殿扫到藏经楼，一遍又一遍，一天又一天。他一边打扫一边念着扫尘除垢，扫尘除垢，就这样扫了很多年。有一天，周利盘特正在打扫的时候，突然之间他手里的扫帚掉在了地上。就在那一瞬间，他开悟了。他终于明白了，佛陀让他打扫的不仅仅是地上的灰尘，更是他内心的灰尘。内心的灰尘是什么呢？就是贪、嗔、痴、慢、疑，就是我们的烦恼和执着。周利盘特开悟之后，变得非常有智慧，他能够为其他弟子讲经说法，度化了很多众生。后来他也证得了阿罗汉果位，成为了佛陀10大弟子之一。各位同修，你们看，周利盘特的坦诚就是对自己的坦诚。他知道自己笨，所以他不跟别人比聪明，不跟别人比口才，他只是老老实实的做自己能做的事情，老老实实的修行。这种坦诚让他放下了我执，放下了傲慢，最终成就了佛道。
真正极度坦诚的人，首先是对自己极度坦诚的人。他们敢于面对自己的缺点，敢于承认自己的不足，敢于接受自己的不完美。他们不会为了面子而伪装自己，不会为了别人的评价而改变自己。他们活得非常清醒，非常自在。这种人是无懈可击的。你想抓他的把柄，他自己早就说了；你想攻击他的弱点，他自己已经接纳了。他们拆掉了所有的人设，把真实的自己完全暴露出来，因为他们不怕被看透。被看透的都是经过自己反思和接纳的真实。我经常跟我的几个弟子说修行的第一步就是要对自己诚实。很多人学佛很多年，但是一点进步都没有。为什么呢？就是因为他们不敢对自己诚实，他们总是在欺骗自己，总是在给自己找借口。明明自己很贪心，却说是为了家人；明明自己很嗔恨，却说是为了正义。这样的人学佛学得再多也没有用，因为他们从来没有真正的面对过自己的内心。但是世间绝大多数所谓的极度坦诚，都不是我刚才讲的这种修行境界，而是对坦诚的误解和执着。这种极度坦诚在佛家看来才是真正可怕的，因为它会造下严重的口业，伤害他人，也障碍自己的修行。我给大家讲一个我亲身经历的事情前些年我在一个居士林认识一个女居士，姓王。这个王居士逢人就说自己是一个特别坦诚的人，特别直性子的人。他说话从来都是直来直去，从不拐弯抹角。有一次我们一起参加一个放生法会，法会结束之后大家一起吃饭，饭桌上有一个年轻的女居士，刚结婚不久，穿了一件红色的新连衣裙，特别漂亮，大家都夸她衣服好看，人也漂亮。结果这个王居士突然放下筷子，盯着那个女居士看了半天，然后说了一句：好看什么呀？你这么胖，穿这件红色的衣服显得更胖了，跟个水桶似的。我说话直，你别介意当时饭桌上的气氛一下子就降到了冰点。那个穿新衣服的女居士脸一下子就红了，眼泪在眼眶里打转，其他人也都面面相觑，不知道该说什么好。结果这个王居士还觉得自己特别有理，他转过头来跟我说：师父，你说我说的是不是实话？本来就不好看嘛。我最讨厌那些虚伪的人了，明明不好看还非要夸人家好看。各位同修，你们觉得这是坦诚吗？这根本就不是坦诚，这是恶口，这是打着坦诚的幌子，肆无忌惮地伤害别人。佛教把口业分为4种过失：妄语、两舌、恶口、绮语。其中恶口就是指用粗鲁、恶毒、尖酸刻薄的语言辱骂，伤害他人。很多人把恶口当成了坦诚，把伤人当成了正直。他们总是说我说话直，你别介意，但实际上他们根本就不在乎别人会不会介意，他们在乎的只是自己能不能把心里的话说出来，能不能发泄自己的情绪。佛说十善业道经中明确告诉我们，若离恶口，即得成就8种净业。何等为8？一者言不乖度，二者言皆利益，三者言必气理，四者言辞美妙，五者言可成领，六者言则信用，七者言无可击，八者言尽爱乐。反之，如果造作恶口业，就会招致言语斗争，人所嫌恶，名声不好，眷属不和等恶果。所以各位同修千万不要把恶口当坦诚，说话之前一定要先想一想，这句话说出来会不会伤害到别人？如果会，那就不要说。真正的坦诚应该是柔软语，而不是伤人的利刃。同样是说实话，为什么不能用一种别人更容易接受的方式说出来呢？就拿刚才那个例子来说吧，如果你真的觉得那个女居士穿那件衣服不好看，你可以私下里跟她说，你这件衣服颜色挺好看的，就是款式可能不太适合你，我觉得你穿那种收腰一点的会更显身材。
你这样说，他不仅不会生气，还会感谢你。为什么非要当着那么多人的面，用那么难听的话去说他呢？说到底，还是内心的嗔恨心和傲慢心在作怪。你觉得自己比别人高明，你觉得自己有资格去评判别人。除了把恶口当坦诚之外，还有一种更常见的误解，就是把我直当正直。很多极度坦诚的人，内心深处其实是执着于我是一个坦诚的人这个自我形象。他们把坦诚变成了一种标签。我见过很多这样的修行人啊，他们总是说我这个人就是这样，不会拍马屁，不会说好听的话，然后他们就以此为借口，对别人冷嘲热讽，对领导横眉冷对。他们觉得自己特别正直，特别有骨气，但实际上他们只是放不下自己的我执，放不下自己的傲慢。我认识一个居士，学佛很多年了，也读了很多经，但是他的人际关系特别差，不管是在单位里还是在居士林里，都没有人愿意跟他来往。为什么呢？就是因为他太直了。在单位里，他看到同事有一点小毛病，就会当着所有人的面指出来；看到领导有什么做得不对的地方，他就会直接在会议上跟领导顶撞。他觉得自己这是正直，这是敢于说真话，但结果呢？同事都讨厌他，领导也不喜欢他。他在单位里干了10几年，还是一个普通的职员，在居士林里也是一样。他看到其他居士有什么不如法的地方，就会立刻上去指责人家，说人家这个做得不对，那个做得不好，说人家学佛学偏了，不是真正的佛弟子。结果呢，大家都躲着他，没有人愿意跟他一起共修。有一次，他找到我，跟我抱怨说：“师父，这个世界上的人怎么都这么虚伪啊？我只是说了几句实话而已，为什么大家都不喜欢我？”我就问他：“你说这些实话是为了帮助别人，还是为了证明自己是对的？”他听了之后愣了半天，说不出话来。各位同修，你们要知道啊，佛教讲应无所住而生其心，真正的修行是要放下一切执着，包括对坦诚的执着，对正直的执着。如果你执着于我是一个坦诚的人，那么你就会变得非常固执，非常偏激，你会听不进别人的意见，容不下别人的不同，你会把所有跟你不一样的人都当成是虚伪的人。这样的人不仅会伤害到别人，也会障碍自己的修行。大般涅槃经中说，菩萨摩诃萨常不犯恶，设有过失时时忏悔，于师同学终不复藏，惭愧自责不敢复作，于轻罪中生极重享。真正的至直心是对自己的要求，而不是对别人的评判。真正的正直是严于律己，宽以待人，而不是拿着一把尺子到处去量别人。还有一种误解，就是认为坦诚就是什么话都要说，什么问题都要回答，如果不回答就是不坦诚，就是虚伪。但实际上这是缺乏方便善巧的表现。佛教强调慈悲为本，方便为门。真正的慈悲是不给他人增添烦恼。有时候一味的直来直去，不仅不能解决问题，反而会伤害他人的感情，破坏人际关系，甚至引发不必要的冲突。我给大家讲一个佛陀时代发生的真实故事。当时舍卫城有一位非常虔诚的女居士摩诃优婆夷，她中年丧夫，只有一个独生子，母子俩相依为命。后来她的儿子听了佛陀的说法，生起了出离心，就出家做了比丘。摩诃优婆夷虽然舍不得儿子，但也非常支持他的选择。他每天都在家里精进修行，还经常去寺院供养僧众。每次去，最开心的事就是能远远地看一眼自己的儿子。有一次他又来到寺院，正好遇到了一位年轻的比丘。这位比丘平时以说话直著称，大家都觉得他特别坦诚。摩诃优婆夷就恭敬地向他行礼，然后小心翼翼地问道：“师父，请问我的儿子最近修行的怎么样啊？
他有没有进步呢？那位比丘想都没想，就直截了当地回答说：你儿子啊，修行一点都不用功，整天胡思乱想，烦恼比在家的时候还重，我看他这辈子都别想正果了。各位同修，你们想想，一个母亲听到别人这么说自己的儿子，心里会是什么感受？摩诃优婆夷当时就像被晴天霹雳击中一样，整个人都僵住了，他一句话也说不出来，失魂落魄地回了家。从那以后，他就一病不起，再也没有去过寺院。他觉得自己的儿子出家是白出了，自己这么多年的供养也都白费了，甚至连对佛法的信心都开始动摇了。后来佛陀知道了这件事，非常惋惜，他把那位年轻的比丘叫到身边，批评他说：你这哪里是坦诚，你这是愚痴啊！你说的虽然是事实，但你有没有想过，这句话说出来会给这位老居士带来什么样的伤害？他本来信心坚固，精进修行，就因为你这一句没有善巧的实话，差点断了他的善根。说完，佛陀就派了另一位有智慧的比丘去看望摩诃优婆夷。这位比丘见到老居士之后，并没有直接反驳之前的话，而是温和地对他说：老菩萨，您别担心，您的儿子最近确实遇到了一些修行上的瓶颈，但这是每个修行人都会经历的过程。他现在已经意识到了自己的问题，正在非常努力地改正，进步非常快，用不了多久，他一定会证得圣果的。摩诃优婆夷听了之后，心里的疙瘩一下子就解开了，他的病很快就好了，又重新恢复了对佛法的信心，继续精进修行。而他的儿子在知道了这件事之后，也深受触动，从此更加努力的修行，没过多久就真的证得了阿罗汉果位。各位同修，你们看，同样是关于修行的实话，一个把人推向了绝望，一个却给人带来了希望，这就是有没有方便善巧的区别。佛教讲慈悲为本，方便为门。真正的坦诚从来都不是口无遮拦的直来直去，而是带着慈悲的智慧表达。如果你的坦诚不能给人带来利益，反而会伤害别人，断人善根，那就算你说的句句都是实话，又有什么意义呢？最后一种误解就是过度自我暴露。很多人觉得坦诚就是要把自己的一切都告诉别人，包括自己的修行感悟、内心挣扎、过往隐私等等，但实际上这是非常危险的。佛教修行讲究护持内心的清净地，过度的自我暴露不仅会让自己成为市井谈资，扰乱自己的定境，还可能让家人和亲友因担忧而产生烦恼，甚至还可能被一些别有用心的人利用，给自己带来不必要的麻烦。我认识一个修行人啊，他修行非常精进，也确实有一些感悟。他打坐的时候能够看到一些常人看不到的境界，他自己也觉得自己修行得很好，是一个大修行人。于是他就到处跟别人分享自己的修行境界，今天跟这个人说我昨天打坐看到了什么什么佛，明天跟那个人说我昨天晚上做了一个什么什么梦，预示着什么什么。结果呢，很多人都把他当成了神，天天围着他问这问那。今天问他自己的财运怎么样，明天问他自己的孩子能不能考上大学，后天问他自己的病能不能好，他呢也乐在其中，觉得自己能够帮助别人，特别有成就感。他每天都忙着给别人解答问题，给别人看事，根本就没有时间自己修行。慢慢的，他的心态就变了，他变得越来越傲慢，越来越执着于那些境界。他觉得自己比别人都高明，别人都应该崇拜他，供养他。最后他的修行不仅没有进步，反而退步了。他的内心变得越来越不清净，烦恼也越来越多，甚至还出现了一些精神上的问题。各位同修，这就是过度自我暴露的恶果。真正的修行者待人谦和，但有边界，
他们不会轻易透露自己的修行境界与内心底牌。这不是冷漠封闭，而是对自己和他人的负责。金刚经中说，若人言如来有所说法，即为谤佛，不能解我所说故。真正的佛法是不可说的，真正的修行境界也是无法用语言来描述的。凡是能够用语言说出来的，都不是真正的境界。所以啊，各位同修，修行是自己的事情，你修行的好不好，只有你自己知道，没有必要到处去跟别人说。真正的修行是在默默无闻中进行的。维摩诘经中有一句非常有名的话，大家都听过，直心是道场。很多人把这句话理解为心直口快就是修行，但实际上这是对这句话最大的误解。维摩诘经的原文是这样说的，直心是道场，无虚假故。什么是无虚假故？就是内心没有任何的虚伪，没有任何的谄曲，没有任何的算计，这才是真正的直心。明末高僧憨山大师在醒世歌中说，谄曲贪嗔堕地狱，公平正直即天堂。这里的公平正直指的就是直心。真正的直心应该具备3个特质。第一个特质是对自己绝对诚实。对自己诚实是一切修行的基础。很多人啊，一辈子都在欺骗自己，他们不敢面对自己的欲望，不敢面对自己的情绪，不敢面对自己的缺点，他们总是在给自己找借口，总是在自我安慰。学佛首先要学会做一个真实的人。如果你连一个真实的人都做不到，那你就不可能成为一个真正的修行人。每天晚上睡觉之前，花10分钟的时间，好好的跟自己对话，问问自己，今天我有没有说过不诚实的话？有没有做过不诚实的事？有没有欺骗自己？有没有逃避自己的问题？只有当你能够如实面对自己的一切，包括自己的优点和缺点，自己的善良和邪恶，自己的光明和黑暗的时候，你才能够真正的开始修行。第2个特质是对他人心怀慈悲。真正的坦诚一定是带着慈悲的坦诚，它不是一把伤人的利刃，而是一盏照亮他人的明灯。同样一句话，用不同的语气说出来，用不同的方式说出来，效果是完全不一样的。带着慈悲心说出来的话，即使是批评，也能让人感到温暖；带着嗔恨心说出来的话，即使是赞美，也能让人感到不舒服。所以啊，各位同修，说话之前先调服自己的心，让自己的心变得柔软，变得慈悲，然后再开口说话，这样你说出来的话才会有力量，才会利益众生。第3个特质是对结果完全负责。真正坦诚的人，说了就认，错了就改，做不到就承认。他们不会为了面子而狡辩，不会为了逃避责任而撒谎。我见过很多人啊，做错了事情，总是找各种各样的借口，总是说这不是我的错，都是因为别人。但实际上，这是一种非常懦弱的表现。一个真正强大的人，一个真正坦诚的人，是敢于承担责任的人。他们知道自己的每一个行为，每一句话都会产生相应的因果，他们愿意为自己的因果负责，愿意为自己的行为负责。那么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应该如何练习真正的坦诚呢？我给大家分享一个我自己一直在用的非常简单也非常有效的方法，叫做说话3问法。每次你想要开口说话的时候，先停下来，在心里问自己3个问题。第一个问题，这句话是真的吗？如果不是真的，那就不要说，这是最基本的要求。我们学佛的人首先要做到不妄语。第2个问题，这句话是善意的吗？如果不是善意的，那就不要说，即使这句话是真的，但如果它会伤害到别人，那也不要说。第3个问题，这句话是必要的吗？
如果不是必要的，那就不要说。很多时候，我们说的很多话都是废话，说了不仅没有任何好处，反而会惹来很多麻烦。这个方法看起来很简单，但做起来却不容易。如果你能够在每次说话之前都先问自己这3个问题，那么你就会发现你说的话会越来越少，但越来越有力量。你造的口业会越来越少，你的人际关系会越来越好，你的内心也会越来越清净。我自己以前也是一个说话比较直的人，有时候也会无意中伤害到别人。后来我开始用这个3问法，慢慢的我就学会了如何说话，如何表达。我发现原来带着慈悲和智慧说话是一件多么美好的事情。各位同修，今天我们聊了很多关于坦诚的话题。我们知道了，极度坦诚的人非常可怕，这句话是一把双刃剑。如果是基于内心清净和慈悲智慧的真正坦诚，那是一种令人敬畏的强大力量。这种人无懈可击，活得清醒自在，能够度化自己，也能够度化他人。如果是基于我执和傲慢的口无遮拦，那就是一种会伤害自己和他人的危险行为。这种人会造下严重的口业，招致无尽的烦恼，障碍自己的修行。修行的关键就是在真诚与方便之间找到平衡，在直心与慈悲之间达成统一，既不虚伪妄语，也不鲁莽伤人，既如实面对自己，也慈悲对待他人。各位同修，坦诚是一种美德，但更是一种智慧。希望大家都能够拥有这种智慧，都能够成为一个真正坦诚的人，都能够活得真实，活得自在，活得快乐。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不知道听完之后大家有什么感悟呢？你们身边有没有这样极度坦诚的人？或者你们自己就是这样的人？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你们的故事和感悟。如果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别忘了给我点一个赞，把它热推出去，分享给你身边更多的朋友，让更多的人能够了解真正的坦诚，能够学会带着慈悲和智慧说话。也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打开旁边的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以后的每一期分享了。最后也感谢大家的随喜布施，你们的每一份支持，每一份心意，都是我继续制作优质佛学内容的最大动力。愿以此功德回向给所有的众生，愿所有众生都能够离苦得乐，究竟解脱。我们下期再见。